站在女朋友面前看辣妹。这现在摄影工人都这么带劲了吗？你看什么呢？这么认真？啊，啥也没看呢。啊，你现在都喜欢这种了呀？哎呀，没有，我这随便看看，没有。车来了，我们走吧。啊，走吧。爱咋呢？哎。天空是蔚蓝色，窗外有千纸鹤，背后弹琴写歌，每一分每一刻。当叫醒女朋友说：“我女朋友来了。”别睡了，别睡了，快点的！醒，别睡了，我女朋友来了，快躲起来！上楼了！我女朋友来了，快点的！那我躲哪儿？那是我这儿，快点进去，马上上楼，慢点啊！你刚才说谁来？我女朋友来。那我谁呀？所以说你是有看到我给你发的信息的，但是你没有回我，对吗？我不知道回什么。我演得像吗？像。那你为什么还要这样对他？顾边我们分手吧。为什么分手？因为强扭的瓜它不甜。不甜归不甜，但它解渴啊。可是我不渴啊。我渴啊。叔叔阿姨，你们好，我是你们儿子的女朋友，我叫东东。今年因为工作的原因，所以不能陪他一起回老家过年了，只能在视频里面先跟你们说一声新年快乐，祝你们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后面有机会的话，我一定会去拜访你们的，拜拜。好了，拍完了，拿去发好吗？我知道你们，不要学我。你这么着急找我干嘛？有话快说，有屁快放啊！我最近太累了，有点不想活了。你不是一直看我不顺眼吗？现在我就给你个机会。听说柿子跟螃蟹一起吃会中毒，柿子我已经准备好了。你看，你什么时候送几斤螃蟹给我？滚！今天晚上我去你家睡啊，我老婆不在家，然后顺便陪陪你，然后再给你喝2杯。你跟谁打电话呢？没水。不是，我这还没走呢，你跟谁打电话呢？真没水呀！喂，你告你谁老公呢？我告诉你，你再打电话过来，我去找你家去。这是你爸，是你爸！哎呦我的妈！我要请假。请假？你怎么了吗？哪不舒服吗？没，我妈让我回去相亲。哦，相亲那你妈喜欢什么样的呀？好看就行吧。那难道好不好看吗？好看。那你还不快走？走去哪呀？骗人啦！哎，老板，这是方案怎么样？小心肝儿。老板，你叫我什么呀？这样不太好吧？我说小心电线杆儿。哦。老板，我晚上真有事，我加不了班。又来了，加个班怎么了？哥，妹，咱妈说你最近总不回家，让我来查岗，是不是因为他？哎呀，妹，我怎么跟你解释？我这么跟你说啊，现在我冲灯发誓，如果我们俩要有事儿的话，灯灭我灭。哎，什么情况？哎呦我的妈！小妹，你走吧，这没你事儿了。今天晚上这班啊，你加定了，滚！你有错吗？没有。我送你礼物有错吗？没有。那为什么去你工作地方送你星星蜡烛你要打我？我在加油站工作，你想炸死我啊？哎，你好，是相亲对象吗？是。那个，咱俩是走一遍流程呢，还是直接在一起呢？看咱俩挺合眼缘的，直接在一起也行。啊，行，那行，我看挺好。我看咱俩还是走一遍流程吧。啊，我都行。那个，我没车没房，存款200。200？啊？6万啊？啊，对。对你妈，那好一点，天气冷了注意保暖。那个，我还有事儿，我就先走了啊。Nice。不是你干啥呢？我
我车头都进来了，你一马给我停下来了。那公共车位谁停算谁的嘛。先来后到，你要不要脸了？不知道也不要脸。少来。咋的？你挪不挪？不挪，谁也不好使啊。谁挪谁孙子。哼，行啊。我只查3个数。哼，查。1、2、3。奶奶。哎。媳妇儿，我今天发现了一件大事儿，我前女友找我借钱来了。哦，我前女友管我借钱来了，你就哦。那不然嘞？第一，你没钱；第二，你不敢拿来。不是有道理，但是你说前女友找我干啥呀？她是不是有病啊？她找我。也对哈，前女友找你干啥呢？那你把你前女友找来，我问问她干啥。那不好，这没啥不好的。你把你所有前女友都找家里来，我问问他们想干啥。别今天这个找你，明天那个找你的。我有头找咱家里不行，媳妇儿真不行。咋不行？你怕我聊不明白？我不是怕你聊不明白，你都找咱家来，他坐不下。别动武，媳妇儿，就去年。哎，洗个热水澡。哎，你怎么进来了？在这里呀。那你上厕所你不敲门呢？方块不见。哎呀，别看了。怎么知道的？你我天天锻炼身体呗。又帅又有腹肌。你别看了，都让你看见了。哎呀，完了，都让他看见了。他走没走？哎呦我的妈！赶紧别看了。受够了，你说吧，你几个意思？咋了，媳妇儿？你在沙发睡几个月了？这回我对灯发誓了，我要不把烟戒了，我就不进屋睡觉去。你那是戒烟吗？你那明明是戒我呢！哎呦我的妈！去媳妇儿，我都发誓了，我不去。嫂子，你跑啥呀？我刚刚一着急，不小心刮了3辆车。啥车呀？不认识。啥标志啊？就是，我操，快跑！一个字，绝。都分手1年多了，你啥意思啊？我咋的了？你房租到期了，你要上我那儿住去，那孤男寡女的，你认为方便吗？那也不是就咱俩呀。还有谁呀？还有我对象呢。不方便吗？不方便。啊？那要不你搬出去啊？我搬你大爷！走吧，爸。你等会儿来，我问你啊，你不生孩子以后有病咋整啊？病了该吃药吃药，该上医院上医院。这孩子他又不是药引子。不是，我说你不结婚不生孩子，以后老了谁照顾你啊？你放心吧，爸啊，只要我死得够快，就没有人能够有机会照顾我。你死的再快，咋也得有人给你收拾后事啊。按照现在不断推迟的退休年龄啊，我应该是死在岗位上了，公司会替我善后，你就安心吧，爸。哎呦我的妈！你看我之后你就要这样的呀？不是什么呢？我是他妈啊！不好意思，阿姨，还叫阿姨呀？妈妈，再叫一遍。真乖。那啥，我跟你爸那个溜达去了啊。你真行啊！Nice。哎，老婆，按的挺舒服的呀，在哪儿学的呀？他是我捏的舒服还是技师捏的舒服呀？那个，我没去过那些地方，我也不知道。我上洗浴中心来拿回去从哪捏？这不是你爸上次咱们家落下的吗？那我爸从哪里来？啊，你爸那是在洗浴中心买门票的时候别人送的。那你怎么没有？我没要我，老婆。哥，就是他，你谁呀？你认不认识张伟？我认识啊，怎么了？你昨天是不是在他家睡的？是啊，有什么问题吗？你知不知道他有女朋友啊？知道呀，他跟我亲的嘛。那你可真不要脸啊！我在我这家睡吗？怎么了？有人。哎呦我的天！一个字，绝。哎，啊，咋的了？不是，看看来，
这咋给我洗的？我这内裤啊啊！你瞅瞅你这洗的都染色了，什么色儿啊？那可能是跟别的衣服一起洗染上色了呗，下次我注意点啊。什么下次注意啊？我这内裤怎么出去见人呢？多尴尬！那我再多给你买2条陪你行了吧？穿内裤你出去见谁呀你？见谁穿内裤啊？哎呦我的妈！老板，我不想戴这个了，太娘了吧？不行，人家戴，同事都戴的，你也得戴。那你给我换一个，反正我不要戴这样。那你要换什么样的？就特别一点的，小一点的，就像表带那样，那才是男人该戴的呀。行。这不太好吧？